那咱们接下来呢，看看 SCP 命令这些选项，有的咱们已经提前用过了。R 是考文件夹的时候用，就跟 CP 是类似的。CP 要考文件夹，是不是也得跟 R 选项啊？杠 P 是保留文件的原属性，这个跟 CP 你看好多选项是通用的。还有杠 Q 是静默模式，你应该猜到什么意思？咱们以前有些命令不是也用 Q 来静默模式吗？哪个来着？YAM 和grep 是不是也是 grep 搜索，是不是也有个 grep？大 P 呢是指定端口号，如果目标服务器中用端口不是标准端口，需要通过大 P 选项。杠 C 是压缩，这都非常容易理解。但这个命令要做的话呢，我们可以把远程的文件复制到我本机。那远程文件，那就要写上这样的一个格式：用户名加远程主机的 IP 地址，再跟上远程主机的文件路径，再写上本地文件路径。那当然也可以反过来，就是把本机的文件复制到远程。但是 SCP 是不能做到把远程的主机复制到另外一个远程的，只能复制你本机的文件和远程，或者远程的文件到你本机，理解了吧？那 SCP 呢，在复制的时候，我们来看 SCP 复制它有一个问题。现在假设我在这个目录下，我生成若干个大文件 ，F1 就在 data 目录下。假设我生成100兆的文件，我看一下我的空间够不够了，快满了是吧？能腾点空间吗？好，腾出一点来。现在你看，我生成第一个文件，生成第二个文件，生成3个文件，这3个文件生成完了。如果想把这3个文件复制到某个文件夹远程主机上，我可以 CP R 复制文件夹，并且保留属性。我可以这样来复制，复制 data 下的所有数据，复制到远程的某一个主机，比方说30.7。看这里面是空的。好，那现在呢，我就复制到 data 目录下。在复制的时候，当然我这儿也可以把这个通背符，我就只复制 F 星 F 开头的文件。在复制的时候，大家看，由于我没有实现基于 K 验证啊，所以我这个还得输对方的口令。现在一个一个复制，复制到对方的机上以后，我们来看一下，目前这几个文件都已经复制了。现在问题来了，如果说我把其中的一个文件的属性，比方说它的大小内容稍微改了改，注意我这样做实际上相当于增加了一个回车键是吧？是不是就多了一个字节呀？那当我再次复制的时候，由于 F1、F2 是不是没有改变过内容，只是 F3 改了是吧？所以它在复制的时候，它会把 F1、F2 重复复制吗？看到了吗？它仍然会重复复制，发现了吗？显而易见，对于 F1、F2 来讲，我文件根本就没变过，你复制一遍是不是白复制啊？效率太低了吧？所以这是 SCP 很大的问题。SCP 呢，它在复制数据的时候，它不看对方数据变没变，它都要重新复制一遍，效率是比较低下的。所以用 SCP 进行数据的同步的时候，显然是不方便的。比方说，我们将来有一个外部网站，Web 网站的网页是假设放在这个目录下，里面有大量的 HTML 文件，有很多，比方说 A 点 HTML、B 点 HTML 有很多很多。那现在我们
在做网站的时候，有一些网页的更新，比方说有10个 G 的文件，其中只是改了100兆，大部分的文件都没动，结果你也不知道哪个文件变了，所以在复制的时候是不是有可能把整个文件夹往上拷？结果一拷德考好，他把10 G 文件全都给你复制一遍。这样的话，无形中带来了太多的网络流量，而且效率也太低了。因此，我们这儿有一个更好的工具，叫 rsync。rsync 它可以基于增量性的复制。这些选项有些大家能一看就明白啊。你看这是模拟复制，那换句话说，这相当于不复制啊，这是假的一个复制。就咱们安装软件 YAM 安装的时候，是不是有一种叫干安装啊？什么？干跑一遍，记得吧？不是真的安装吗？哎，这个也是类似的，它可以显示过程、拷贝文件夹、保留属性、保留这个时间、保留组，还有保留所有者，还可以单独指定，还可以将软链接本身进行复制，还可以把软链接指向的文件进行复制，这都好理解。杠 A 相当于这些选项的组合，显而易见，是不是这相当于拷文件夹、拷软链接、拷属性啊，都利用起来了。这样的话呢，可以保留原来文件的所有内容，但是呢，它这个选项它是不保留 ACL 以及 SE Linux 的啊，这个保留不住啊。那 rsync 它可以复制的时候，只复制那些发生变化的文件。如果两个边的文件是一样的，它就不复制了，所以效率更高。那比方说，咱们再来执行一下这个命令。注意，这个命令在写的时候，大家看这个语法上是不是和我们 SAP 是很像的呀？啊，它不是有个保留属性吗？好，那现在你看，我现在再来做一遍 rsync 杠 A， 我们加上 V 可以显示详细过程。好，我再复制到这个远程主机，复制的时候输口令，大家看到了吗？瞬间就结束了。瞬间就结束了。看到这儿提示了吧？这个单词什么意思？增量性的意思。换句话说，它复制的时候只复制那些发生变化的文件，没有变化的文件它就不复制了啊。当然，现在你看我再改一遍啊，比方说我在 data 下把其中的一个文件再改一下，比方说把 F2 文件改了，只是变了 F2， 如果我再复制一次，显而易见，你注意到了吗？它是不是把 F2 拷了？但是 F1、F2、F1 和 F3 是不是不复制啊？所以这样的话，基于增量性复制，效率还是非常高的。那 rsync 大家下来可以研究一下这个软件，它不仅能实现简单的复制，它在复制的时候，它也是基于底层也是走 SR 协议的啊，也是走 SR 协议，所以它也是安全的。甚至用 rsync， 它还能实现自动的文件同步。什么意思呢？就是说两个文件夹，假设在 A 的机器上有一个文件夹，在 B 的机器上有一个文件夹，我希望里面的文件是同步的，就可以用 rsync 来实现。就是你在 A 的戴尔1里面把其中的一个文件改了，它自动的把这个改过的文件自动的就传到B 的机器上去，听懂了吧？你同样的在 B 的机器上把 F1 改了，它自动就给你传到 A 上去，两边可以实现自动的文件同步。那么在生产中，那么有的时候我们希望数据同步，这是一个选择，基于 rsync 可以做到的。好了，那么在 rsync 实现的时候，这个地方有2条命令长得非常像，但是呢功能是完全不同的。大家看，一个是带斜杠，一个是不带斜线，这就效果不一样。好，我们来看一下，比方说刚才我们复制一下17，比方说我们复制到 APP 目录下啊，注意这个时候呢，这个是带斜线的。你看这个带斜线和不带斜线的区别在哪儿？17上有 APP 这个目录是吧？有。
好，你看我输口令，好，把文件复制过去了。然后我们回到17这儿来看一下它的样子，它是把3个文件复制过来了，发现了吗？我们这样写的是复制3个文件。接下来我们把这个斜线给它删了，我再复制一次，实际上你能发现它有不一样的显示。哎，你看看，再来看看，你应该猜到什么意思了？它是不是就是把 date 文件夹复制过去了？所以你看这个地方，它这个加个斜线不加斜线效果不一样。那咱们 SAP 命令，其他命令好像没有这个特性，是不是？加斜线不加斜线没什么效果，就是没什么区别。这怎么老出错呀？我叉线没断吗？啊，这还连着呢。X Manager 关了它。好，所以这个地方大家用的时候要注意这个细节啊。不带斜线，那就是复制目录以及目录的文件都复制；带斜线只复制目录下的文件啊，这是一个区别。好了，那么 SAP 相关的工具，在咱们前面讲后端的时候 ，OpenSSH Clients， 它这个工具列表里面，你看我们用过 SAP， 用过 SSH， 实际上这几个是不是都是它的工具啊？都是这个包里的，你发现了吗？那实际上还可以用 SFTP。SFTP 呢，它用起来就跟 FTP 类似，它是基于 FTP 风格的 SSH 的上传下载工具。你看我现在连上去，输它的口令，连上去，你看现在我们在这儿执行命令，就跟我们在 FTP 工具里面用的风格是类似的。你看它支持什么命令啊？你看这些命令 ，get 什么 put， 这是不是跟我们前面说用 FTP 是风格很相似的？不过它基于的是 SSH 协议来实现的，它走的还是 SH 协议啊。SFTP。好，这个工具大家一定是非常喜欢的一个工具。这个工具相当好玩，相当的好用，因为它不需要额外配置太复杂，直接把这软件一装，它就可以批量的让我们在多台服务器上执行命令，实现自动化运维的初级阶段。早说呀，是吧？不经历痛苦，你怎么能珍惜现在呢？是吧？好，当然这个工具啊，系统默认不带的啊，系统默认没有。啊，这个咱们需要去启用 EPL 源 ，EPL 源啊，我去看一下 REPO list 我 EPL 源启用没有？有。好，那现在你看一下 PSSH。大家看是 EPL 源的哦，看了吧？它可以实现并行的 SSH 工具，这也是开源的一个产品，谷歌里边托管的，相当好用。好，那现在我们来装一下这个软件。这个工具非常适合于小企业，比方说你到一个创业公司，这公司可能也就20-30台机器，就你一个运维，你想在这2-3台机上同时执行一个动作，比方说同时启动一个服务，或者同时更新一个配置文件，你就可以用这个工具。这20-30台机上做这个操作，用这个命令非常方便。当然，如果是企业大了，那可能用这个就还是不够强大。咱们后面会讲功能更强大的，适合于管理上百甚至上千甚至上万的大规模的网络服务器，咱们有专门的自动化运维工具，更专业一些。这个就管理小网络没问题啊。那看一下这个工具 PSSH 它装的软件包，大家看它主要用到了这几个软件包，发现了吗？这是2进制程序，这都是。其中这个工具
现在我们就可以来尝试用一用了。那 PSSH 它的选项很多，咱们看一下 version 这看版本的不用说了啊。接着杠 H 表示的是我要连接对方的主机。现在比方说我们先用最简单的，我先去连接远程一台机器，那我先去连接对方某一台主机30点，比方说17。我连接对方的机器，我要干什么事儿呢？我要在对方的机器上显示一下主机名儿，显示对方的主机名儿。但是如果你把这个命令直接放在后面，大家看它报一个提示错误，为什么呢？因为这个命令默认这样连，它要求是实现了基于 key 验证才能用的。所以我们如果没有基于 key 验证，你得输一个 A， 那 A 的话就表示的是手工的输入密码口令这种方式。看一下，输口令呗。他是说了，特权用户输口令，大家看又失败了是吧？他说什么呀？在远程主机上直接退出，密码失败，那我密码不对吗？我是17 ，CentOS 不对呀。123我刚才改了吗？好，是不是缺一个选项啊？标准输出。热键基于 key 失败。那我看一下上面的 key 验证是不是有？也没什么东西啊，没有。我先去连一下对方，我先手工去连一下，看看有没有问题啊。好，那可以的。PSSH 大 H 后面跟上对方的 IP 地址，执行一个命令。哎，可以啊。刚才就是没有输 yes 的原因是呗？你看它前面是不是不让我没有提示我输 yes？ 那没有输过 yes， 所以它就是说出问题。不过你看这现在有问题啊，这个命令好像是执行了，但是没有看到结果，发现了吗？光是成功了，你没有结果有啥用啊？所以我们它的输出信息默认它不显示，需要加个 i。i 的作用是什么呢 ？i 的作用是每个服务器的信息在你当前自己的这台机器上显示出来。成功了吧？当然这是一台机器，我们一台机器没有必要这么折腾，对不对？所以我们如果想支持多台机器，那这个机器是不是也是存在我们说第一次没登录的问题啊？没敲 yes 的问题是吧？你看，好，输完 yes 以后，你看再来一次，成功了吧？但是这个地方有一个前提，是这两个机器的口令得一样吧？因为我输了是不是一次口令？如果密码不一样，是不是有问题了？比方说我3.6用的口令，再改一下啊，改成和这两个机器口令不一样了。你这时候他输的时候，只输的是一个人的口令，你看第二个机器是不是就有问题了？他只让你问一次口令，所以就用这种方式很麻烦。那你要确保这所有的机器口令必须一样，对吧？万一要不一样就不行了。所以这种方式是很麻烦的。当然咱们这儿呢也可以把它不用这么写啊。如果难不成100台机器我得这样敲吗？没有必要，咱们可以用这样的写。逗号隔开。逗号隔开以后，我就可以输入多个 IP 地址，空格吧，空格隔开，输入口令，大家看成功了吧？那如果你想在100台机上，不就把这 IP 地址写100遍呗？
循环也行，或者是不是可以生成列表啊？这是不是可以生成列表？或者拿一个变量来存行不行？对不对？比方说 IP-addr， 我们是不是可以把这个 IP 地址放到这个列表里？是不是？然后呢，我们在这儿是不是就可以用这个变量了？我没有加，刚才这不就是空的吗？IP-addr 这种写法看来还是不行的，所以我们怎么办呢？换一种思路呗。那我们能不能把这个 IP 地址放在一个文件里调用呢？哎，咱们本身有这个选项啊，杠哪儿去了？下一个界面吗？要小 h 小 h 就可以。所以我们现在就可以，我们刚才曾经有一个文件来着，是不是这个嘛？当然这个机上它没装那个什么，没装 PSSH， 那我在这写一下吧。哎，有啊，啥时候建的这个是？啊，在这加一个吧，再17，这三个 IP， 这不就完了吗？那现在我想实现批量的在这3台机上执行程序，很简单，我这儿是不是就可以用小 h 了 ？IP test 输口令。当然第一个失败，那你应该知道原因的。这个机器是不是自己从来没连过呀？敲 yes， 只要连过一次，这就可以了。看了吗？当然，这种方法显而易见是太不方便了。我们是不是还是基于 K 验证更好啊？当然 ，K 验证那怎么做呀？我想实现这台机器和其他机器的基于 K 验证，刚才我们不是写了个脚本吗？这脚本是不是正好就可以拿过来用了？这是在6上做的是吧？这不还在这儿吗？那这个文件再加一个，假设机器多一点，然后，当然我这个上面还没有装那个什么吧，把这个脚本拷一下得了，拷到 CentOS 的7上去。这样我这边就有这个文件了嘛，对吧？好，这个文件，现在我想在其他主机上实现 K 验证，那现在我就可以跑这个脚本，就自动可以运行了。啊，不过这个密码是什么呀？CentOS 密码，现在密码又不一样了，还得改。CentOS。把这个密码都给它设一下。好，这样然后我跑一下这个脚本就完了。点儿，看好了吧？好，看看是不是实现基于 K 验证了。192.168.30.6成了。17，是不是行啊？对。好，接下来基于 K 验证做完以后，有这个密码，搞得我连不上去了。好，实现完了以后，我们现在就可以用刚才说的那个 PSH 命令，这时候咱们就用不着口令了，你就可以在对方的机上直接执行命令了。比方说我在所有的机上创建一个用户，比方说叫 PSH user， 能不能创建成功呢？
走，成功。那我验证一下账号是不是创建成功了呢？有了，3台机上自动的把账号创建出来了。你想干什么，是不是就很方便了？你想在你的机上更新一下相关的数据，比方说把 SLinux 全部禁用。假设咱们3台机上 SLinux 是启用的啊，那禁用一下，那是不是就执行一下 set 命令不就行了吗？是吧？是不是都可以啊？比方说你在3台机上全部的关闭防火墙，你是不是就可以执行什么对应的命令？当然，这个现在有2个版，这个机器版本不一样，命令可能还有问题啊。当然，我们可以判断一下嘛，对吧？如果是7，我就执行一个命令；如果6，不执行另外一个命令嘛，对不对？啊，比方说，对，我可以在我的机上去清除 data 目录有没有重要东西啊？没什么东西是吧？好，这个脚本不是什么重要脚本吧？清了，也，哎，不能删除啊，这个目录不能删，这个目录不能删，我只能删数据，这是可以的，是吧？因为这个目录是个文件夹，是个挂载点嘛，对吧？确实，你看，清了吧？多方便呀，是不是？恐怖啊，恐怖！你要这么干，你要知道什么意思吗？这100台机咵全执行了，是啊，在你跑路之前就可以这么干，是吧？但实际上你真的这么做，能执行吗？啊，表面上我们好像这儿成功了。我们来看看看7ls data 这个目录，删了啊，因为我们刚才实际上是执行了一下那个删那个文件夹那个操作啊，所以它确实也成功了。要把这个文件夹整个想删了嘛，虽然失败了，但是大家都知道，这个命令一旦执行，即使文件夹如果删失败，它是不是也会把里面的数据删了的，对吧？哎，好，你看啊，现在我把一些文件拷到这儿来 ，F1、F2 拷过来，也是 data 下的 F1、F2 拷过来。好，那现在我们再执行一次，成功了是吧？删了以后确认一下，看看它是不是删了，可以成功是吧？看这边是不是删了呢？删了，好使是吧？行，直接干掉，全删干净了。好，那我们这儿还有一个其他的用法，就是如果我们想执行完一些操作以后，比方说我想干这样的事儿，我想显示一下某个主机它的一些信息，例如我想显示一下他们的 SELinux 的策略是什么 ，get infos 这个命令是不是就是显示当前 SE 策略啊？它的启用状态嘛，对不对？哎，你看这个机器它就是没有禁用，没有完全禁用，看了吧？那现在我就可以用这个命令来查看它们的状态，那我就可以直接在这儿执行 get int false 显示出来了。但是这个显示呢，如果说显示的内容过多，比方说我只是显示一大堆信息，显示的内容有点太多，例如我就想看一下这个文件，这时候呢你会发现内容太多了，我这儿看不过来，那怎么办呢？咱们也有一种方法，就是把这个命令的执行结果分开存放在各自不同的文件中。就是这个命令啊，每个机上不都有个结果吗？这个结果不要在屏幕上显示出来了，显示太多我看不了。那这时候我们可以-O，把它存放在一个具体的，比方说放到 data 目录下，大家看看效果啊。-O，-I 就不加了啊，-O 就不用加这个-I 选项了。
我们直接杠 O， 大家看一下，好，成功了。成功以后呢，你在 date 下你会发现它不一样了，发现了吗？啥意思？是不是每个 IP 都有自己的一个文件了？然后呢，也就意味着192.168，比方说如果是6，它里面存的是不是就是刚才那个命令的执行结果，这台机器的执行结果？这样的话，是不是就对于一些执行结果内容比较多的情况下，是不是存到这个目录里，将来慢慢分析嘛？对不对？不至于屏幕上全是显示一大堆东西。那现在假设我们想实现一个功能，我就想在 SE 策略，现在大家注意到，现在都是禁用的，应该是。我现在假设先给它改成 enforcing， 我全部都启用策略，全部的所有服务器的 SE 策略全启用。当然你会启用，不也会禁用吗？那怎么启用啊？我们怎么做呀？set 命令就可以了。当然 set 命令怎么写啊？set 杠 i， 然后呢？啥？s 杠杠杠，前面是不是也有杠杠？也可以不匹配啊，就是你反正找到这个关键字不就行了吗？把这个替换了就行了吧？假设只要是有这一行，我是不是全替换了就得了？只要是有 SE_linux 等于，只要是这一行，我全给它替换了就得了。我不知道它原来啥样，反正我给它替换了就得了。那这儿我是不是就可以写什么呢？点星吧。当然前面是不是应该以这个为行首啊？是吧？发现以它为行首的，全替换成什么呢？那就全替换成 SE_linux。假设 enforcing 或者是 disable 都可以嘛。然后你要是禁用，不就写 disable 不就完了，对吧？当然我这儿不正好有一个是没有禁用的嘛，是不是就可以改了它了嘛？其他的不过都已经是 disable 了啊。所以我为了看效果，我故意的改成 enforcing， 这不就完了吗？这儿后面要跟什么东西吗？没了吧？然后是不是后面要跟写文件呀？文件名叫 SE_linux config， 引号在这儿是吧？对，这个实际上，要么你就这边外面是双引号，要么外面是单引号，反正两个得区分开吧，对不对？好，那执行一下看看效果。改了以后，瞅瞅是不是成功了？SE 改了吧？批量的改，方便不？是吧？你发现这个世界是不是特别美好？现在，对不对？批量执行嘛，多方便啊！我们可以空余更多的时间了，是吧？学马哥视频嘛。估计真有时间了也不爱学了。等你们上了班，很多人基本上就放弃学习了。所以你们要好好珍惜这4、5个月的时间。说实在的，以后估计真上了班了，有那业余时间可能也自己做点自己开心的事儿去了。很少有人愿意再学习了。学 Python， 你现在是理想，等你上了班，哎呀，这可能也就早就不愿意学了。一天能抽1个小时坐在桌子上学习吗？坐在桌子上是1个小时能抄了，肯定没问题。那学习估计10分钟都不一定能到。坐在跟前儿，一会儿上网，一会儿听听音乐，是吧？一会儿聊聊天儿，这一天就过去了，是吧？所以学习挺不容易的啊。我估计在座的各位很多人来这儿学习之前就已经尝试过自己学习了。发现拿到马克视频根本就学不进去，是不是？
你坐在桌子跟前，你听马哥视频，一会儿听着睡着了。那是因为听到啊老王的视频是吧？睡得更快。好，那刚才我们看到了啊这些用法，你看，-L选项就是你要写登录用户，当然这个地方咱们如果基于 K 验证，是不是就不用输了？而且还可以基于并发线程，什么意思啊？就是我还可以让它速度更快一点，因为我们如果说100台机器，它默认是顺序执行的，先执行它，再执行它，再执行它。你想这100台机器，如果1000台机器或者几百台机器，它顺序执行非常慢的，因为它是先连接这台机器，连上去把这事儿干完了，本身连接 SSH 是不是要花时间？哎，所以有的时候呢会特别慢，你可以加并行嘛。加并行的话，-P 后面写个并发数，比方说并发10个，那一下它同时连10台机器，是不是速度快？可以加快你的速度。-O 刚才咱们试过了，错误文件也可以实现。-T 呢后面可以加超时时长，就是如果做一件事儿它迟完成不了，我们也不能傻等着呀，可以给它设一个超时时间啊，比方说1分钟，如果超时时间超了，你仍然完成不了，那我认为这个失败了呗，就别等着了，是吧？哎，那-O 是 SSH 的，可以调用 SSH 的选项，就是 SSH 本身不是有参数吗？ SSH 本身不是有参数吗？就这个咱们前面讲 SSH 的选项，你可以加它的选项，可以调 SSH 本身命令的选项。好，此外呢还有一些其他内容，什么显示啊，这就不用说了。-X 这个是适合于额外的命令，比方说使用空白字符、引号、反引号的时候，可能要额外的加这样的一个功能。啊，另外呢还有-X 是额外的命令行参数，比方说，可以单独的单个参数模式，啊，你可以也是和这个-X 是类似的吧？它是单个一个参数，一个参数加，而这个呢是相当于综合起来，把好几个参数拖在一块用，就是联合起来一块用的意思。-P 的话是打印服务器的返回信息。好，这是这几个常见的。但是呢，这个做法我们发现，如果我们想实现另外一个功能，例如我想显示变量，我们来看看行不行？你看，我现在想显示一个很简单的功能，我想打印某个变量，变量其中有一个叫 host name 变量，host name 变量。Windows 7、Windows 6、Windows 这可以实现是吧？打印了各自的变量，然后我们现在，如果说我们要复制文件，比方说我把我本机的文件复制到远程，能做到吗？那么 SPSH 它只能实现就是命令在远程的机上执行。你要把本机的文件复制到远程，那需要用另外一个工具了。这个工具叫这个，你看这个 SCP 嘛，你看，不就是基于 PSH 的 SCP 吗？是吧 ？SCP， 所以它用的是这个工具啊。所以我们要，比方说，现在很多情况下，我希望在自己的机上写个脚本，然后把这个脚本推送到远程，然后再执行它，是不是有可能希望实现这样的一个功能啊？那这时候我们就可以用 PSH 的 SCP 的命令来实现。比方说，我就想把本机的一个脚本啊，假设我这儿有没有什么脚本？啊，简单一点吧，咱们这个脚本就实现主机名的啊，就显示主机名是吧？就显示主机名 hostname， 很简单。加执行权限。现在我首先第一步先把这个脚本推送到所有机器，然后让每个机上去运行这个脚本。那咱们就可以用 PSCP 点 PSSH 这个命令，它的选项和我们刚才讲的是类似的，也是这个。那把我本机的文件
这个文件推送到远程主机的，比方说 data 文件夹里。注意这个命令写法啊，这个表示的是你本机的文件，这个目录是远程主机的目录，听懂了吧？不是你本机路径啊。当然你得确保一下远程机上就得有这个文件夹，刚才我们应该有，这个没删吧？这个还在。好，这个每个机上都有这个文件夹。当然如果不存在，是不是可以在前面命令用 make there 建一个不就得了吗？对吧？好，推送一下，看成了。推过去了吗？瞅瞅，看看推过去了没有？有了吗？你看，是不是有了？有了再执行，那不就是用 PSCH 那个命令，是不是一执行就完了？对不对？所以将来我们很简单了，把第一步推送脚本，第二步再执行一下data 下的 F1，不就成功了吗？多简单呀！再复杂的事儿，基本上都用这种逻辑，是不是都能干了？你远程不好执行，你编个脚本推过去，本地执行不就完了吗？对吧？所以多方便。当然不仅能推，能不能拉呀？把远程的日志拉到我本机呀，对吧？远程机器上发生一些事儿，尤其比方说记录一些日志，是不是我想拉取到本机再分析呀？对不对？它也可以呀。那拉取的命令是用 P 这个命令。这个，这是从远程的主机拉取到本机，用这个 PSLURP 这个命令。那咱们来试试啊，比方说我在远程的主机上，每个机上都有日志，我想把远程主机的日志拉取到我本机 PSLURP -HIP 后面跟上拉取到我本机的哪个目录下呢？放到这个目录下。当然我这个目录已经有东西了，看看，那我就把它先删了，清空。好 P-HIP 点 test-L 大 L 注意啊 data， 我要把远程的哪个文件拉取到，比方说远程的这个文件，远程机器上的这个文件拉取到我本机的 data 文件夹里，将来我分析日志嘛。路径有问题啊，少了一个啊，这个是这样的，我这儿要指定一下文件，把远程的主机拉取到我本机的，并且叫什么名儿，你要指一下。啊，我们可以改名儿，也可以不改名儿。我不改名儿，那就也叫这个文件，这个意思。这是什么意思呢？就是说把远程主机的这个目录下的文件，然后拉取到我本机的这个目录下，文件名叫什么？可以和原来一样，也可以不一样。比方说我故意的不一样，就叫 M 吧，就叫 M。那复制过来并改名。好，现在我们来看一下 data 下各有各的目录，同时你应该猜到它叫什么名字。听懂了吗？这样的话，将来我们是不是就可以逐一分析每个文件，对吧？当然人家很清楚嘛，这个 IP 对应的这个目录里面有一个文件，将来你是不是可以分析这个日志里边内容了？就省得跑到机上也一台机看了吧？方便不方便啊？啊，这都是例子啊，你可以复制文件夹也行 ，R 是递归复制文件夹。你像这个例子呢，就是把远程的 etc 的 pathwd 复制到我本机的 app 下，并且改名叫 user， 这是这个例子啊。那这儿都有一些范例，大家下来自己可以试一试，非常方便，也非常容易理解。好，这就是 PSSH 的工具使用。所以用这个工具呢，基本上管理一些小公司的自动化运维，至少能做到半自动化了，是不是？当然前提是不是得基于 K 验证得做呀？那当然基于 K 验证是不是得用 expect 推钥匙啊？这不一块儿就做了吗？你用 expect 把这个钥匙推过去，然后再这不就实现基于 K 验证了？再结合 PSH， 哎，将来做事儿全自动化了，差不多。
当然，你可以再结合自动化就是计划任务嘛，是不是自动的执行某个命令，更方便了，是吧？去了以后你啥事不干了，是吧？每天盯着那些脚本是不是实现了就行了，是吧？当然也不能太自动化了，也不好。老板一看你家比他还闲，没事干，天天。假装很忙的样子，是吧？噼里啪啦敲键盘，人家打游戏呢。好，那咱们今天就介绍到这儿啊。SCSR 有一部分放到下次课给大家介绍。好，下课吧。